在开车的时候，或者是刚启动的时候，会时不时的会有滋啦滋，就是很尖锐的那种金属摩擦的声音，滋滋滋滋的声音，就有点像那个弹簧生锈那种声音。我刚一开始判断是避震，但是后来发现避震应该是刚刚换过的，不太像是避震。然后经过一段时间的研究，我目前比较偏向于是刹车的问题啊，因为这个刹车片跟刹车盘没有办法很好的分离造成的。所以我现在顺便给车挪个位置，我们看看能不能听到这个这种噪音啊，也可能听不到，我试试看。哎，我耳朵是听到了，啊，就是这种声音。就是它已经严重到，并不是说只有在踩刹车的时候才有。如果只有踩刹车的时候才有，或者只有在刚启动的时候有，那个其实是正常的啊。因为有的时候你车放了一晚上不开，它的刹车盘会有点锈迹。那这种情况下呢，你只要刹两下，它把这个锈磨掉了。我看一下距离，差不多够就行。这个锈磨掉了之后，应该就没事了。但是我这个情况呢，就是它会频繁的出现，甚至在开了一段时间之后，还是会出现这种很讨厌的这种噪音。所以今天呢，我就打算把这个噪音尝试一下啊，看看能不能解决。好，现在介绍一下我用到的工具。首先一定要有的是这种手套，我觉得这种表面有一层这种镀的这种手套还是不错的。因为它能很好的阻隔这种油渍啊或者灰尘。一般你昨天我拆很脏，其实拍一拍也就掉了，但如果只是这种织物的，你看其实就很难清洁。所以这个它有一个涂层，也会让这个手套更厚。你真的是比如说拧螺丝的时候不当心打滑碰了一下，或者是夹了一下，它有这个涂层保护，其实你的手会更好的得到一个保护。那拆刹车首先要把车架起来，所以需要一个千斤顶。我没有花大价钱去买那种液压的千斤顶，我还是用的这种原车换备胎送的这个千斤顶。其实它用起来是一样的，差别就是这个液压的千斤顶它的效率更高一些。那如果你要去买这个液压的千斤顶的话，其实你会发现越贵的千斤顶它的差值越大，也就是说那种贵的千斤顶它低能够非常的低，这样你可以伸到一些像跑车的底盘下面，也可以把它顶起来。那高呢又非常的高，你可以把它升到大概甚至有50到60厘米，就超过半米的高度都可以。但像如果比较便宜的呢，它可能就是上也上不去，下也下不来。那如果你买很便宜的那种小型的液压千斤顶，可能跑车的底你就伸不进去。像我这个 SUV 还好一点，但是我比较担心的是它顶的不够高，所以我即便是用这种原车的千斤顶呢，我也配了一块这样的木头，就是把它垫在下面给它加高，因为即便是这样，即便这么高，我可以伸到这个车底下去，那方便把车给顶起来。然后顶起来之后呢，就可以用这种铁支架把它架起来。那我比较喜欢这个铁支架的，一个是它的高度够高，还有一个是它带一个这个保险销啊。那如果是用这种去支撑的话，它其实会比这个你去 4S 店看到的那种把车整个抬起来的那种安全性要更好一点啊。所以千万不要只是用千斤顶把车架起来就开始在下面干活，这个千斤顶是非常不保险的。如果你用千斤顶架的话，最保险的千斤顶其实还就是原车配的这个，因为它是用螺丝拧上去的，它即便掉也不会一下子掉下来的。但如果你用液压千斤顶一直在那边压着的话，一旦液压漏气或者是失效，它会造成这个车一下子嘣掉下来啊，这个是非常不安全的。所以一定要用这个东西架住之后再去干活。然后除了这两个千斤顶和架车的工具以外呢，我们今天因为要卸车轮，所以首先我也没有去买特别的工具，我用到的就是原车拆装备胎用的这个随车工具，用这个把车轮子卸下来。然后卸下来之后要装呢，就不能随便装了，因为你要保证车轮上所有的螺丝拧的松紧度都是一致的，所以你需要一个扭矩扳手，然后去套这样的一个套筒，然后再去把它拧紧，
这个等一会儿我也会简单的演示一下。这个是关于拆车轮。那么车轮拆完之后呢，就是对于刹车的保养了。这个套筒扳手就是拆刹车用的，然后这两个呢是拆这个刹车的运动组件。因为我现在还不确定它的运动组件是多大的，所以我拿了2个，但我能确定的是它一定是6角的啊。等一会儿试试看看到底要用到哪个，如果不合适，我再回去换。然后这边3个是我新买的，还没有拆。这个呢是一个专门用在刹车上的润滑油，它不是用在刹车盘和刹车片上的，而是用在刹车的活动部件上面，让这个刹车不至于抱紧了松不开。很多时候异响是因为你刹车的时候，刹车片抱紧了以后，然后你脚松开之后，这个刹车片它不会自己弹开，还一直接触到刹车盘上，所以造成了你这个异响的存在。而且这种很讨厌，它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大部分情况下是这个润滑不够了。所以今天我们要拆开，把它进行润滑。那我想既然拆了嘛，我也买了一个这个刹车片清洁剂，刹车清洁剂。那这个呢，你就是直接可以喷到刹车盘跟刹车片上的，它是速干的，它的干的速度比酒精干的还要快，所以你把这个喷上去之后，它可以马上干掉，因为摩擦的部分是不可以有润滑的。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铁刷子啊，这个是专门刷掉上面如果有一些生锈的部分，你是可以直接拿它来刷掉的。好，这就是今天会用到的所有的工具，然后我们现在先把车轮拆掉。现在轮子拆了之后，就可以完整的看到这个刹车系统了。然后这个就是刹车盘，这是刹车片，然后刹车盘后面的这个东西是一个防尘罩，它是防止一些灰尘进到你这个刹车系统里面的。有的车有，有的车没有。那这个刹车盘呢，它是靠轮子的固定螺丝固定在这个上面的，也就是说你拆了轮子，这个盘就可以拿下来了。但是现在还拿不下来，因为被这个刹车片夹着。然后你的刹车其实你就可以在这里看到你的刹车片的厚度是不是可更换。那我现在这个刹车片其实还是蛮好的，因为我买的二手车，它在卖给我之前，其实我判断这个刹车的程度，它应该是已经给我换过一套刹车片跟刹车盘了。这个看起来磨损程度是非常新的，完全不像是二手车的磨损程度。但是为什么会有一个噪音呢？这个就是修车厂或者 4S 店帮你干活的时候，它只是让你换这个换那个，它该换的换掉。但是像这种连接件，特别是这种地方上下各一个，像这种地方上下各一个，那这2个螺丝或者说是这个可以活动的这个轴呢，它就是起到抱紧和松开的作用。那抱紧其实这个后面有一个电机，是这个电机驱动让这个刹车片抱紧的。但是抱紧之后，你一旦松掉刹车，你必须刹车片要离开刹车盘，那这个就是靠这2个轴来去脱离，还有这几个像弹簧一样的东西。那如果这个东西你长期都不去清洁的话，其实每当你刹车松开以后，它这个刹车片其实是不会完全脱离刹车盘的，也就是说它始终会在刹着车，或者说有的时候它脱开了，有的时候它没脱开，它有一定的随机性，那就是看你运气了，就是什么时候结果一脚刹车下去，刹车松开，红灯变绿灯，一脚松开刹车往前踩油门的时候，上一脚它这个刹车片没有脱离开，那就会造成你接下来行驶的路段都会不断的有嘎吱嘎吱嘎吱的声音。那如果哪一下它松开了，那就会相对来说好一点。所以今天我们就把这个拆掉看一看。还有一个有问题的地方就是在这儿，刹车片和这个刹车的模块之间接触的地方，如果它被锈迹绑定了，因为由于生锈造成它的体积扩大，使这个刹车盘不能在这个凹槽当中顺利的移动，它也会造成刹车没有办法完全的松开。我昨天在没有任何工具的情况下，把对面的那个轮子的刹车拆开，大概的用手清理了一下，我就感觉它好了很多。但那个清理完了之后，就明显感觉对面这个轮子它的异响会更严重了。所以今天我们用全面的工具把这个清理一下，我再试试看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刹车片的后面哈，
然后你看到，等一下我要拆的就是这个螺丝和里面的对下面的那个螺丝，就这2个拆掉之后，你的刹车盘就可以拿掉了。然后呢，这个电线，这根线是你的 ABS 传感器，也就是防止那个刹车被抱死的。那这个是一个传感器，它会传感你的车轮是不是在打滑。如果车轮打滑之后呢，传感器会把信号传给车上的电脑，然后电脑呢会发出一个松开刹车的命令，那就是这根刹车线。所以这2根线，一个是传感器，一个是实际控制刹与不刹的这个控制线，它们2根线都是 ABS 在起作用的。而你真正手工脚踩的那个刹车线是这根。所以这根刹车线是直接连到这个刹车片上的，你一脚刹车下去，它这根线过来，直接让你这个电机驱动刹车。那如果你刹车刹住了之后，这个传感器发现车轮抱死，那它会再用另外一根线来命令它松开再紧，松开再紧，松开再紧，起到一个防止打滑的作用。所以接下来我会把这个螺丝和下面那个螺丝拆掉。确实还是拆不掉，所以我会用这个原车送的这个东西，去把力矩这样套着，加长一下力矩，然后来拧一下。看来这边还是不行，用这边吧。好，现在这个螺丝拆下来了，你可以看到这个上面有蓝色的东西，这个蓝色的东西就是出厂它打的螺纹胶，我就不打了。那这个也是一样，对吧？2个。好，那现在这个刹车系统就可以松开了。你一定要先顶着这个刹车盘，不要让刹车盘直接掉下来，然后用2个手呢去上下移动这个刹车片。你看我现在这个刹车就完全松不开，就是我有点怀疑这个电子手刹，它很可能是现在我这个车上拉着手刹，所以它电子手刹就是把这个刹车一直是抱紧状态，所以我现在要上一下车，通一下电，把手刹给松开。好，然后我就应该可以，哎，对。看来我这个手刹还真的是，就是有很多车它手刹其实不是用这套刹车系统，不是用的盘刹，而是用鼓刹。那就是一种鼓刹的刹车系统呢，它一般会在这个，你看这个地方有个突出像盆一样，这边有一圈嘛，它这个圈里面其实是有2片膨胀鼓的。那个你当拉手刹的时候，这个膨胀鼓就往旁边胀，让这个轮子锁住。这个是一般手刹采用的原理，但是我发现我这个车，我不知道是因为车型的原因，还是因为电子手刹的原因，它手刹也会用到这个盘刹。那优点当然是这样的方式，手刹刹车刹的也会很牢固，不会有任何溜车那除非你脚刹也会溜，只要脚刹不会溜的，你手刹就不会溜。但是如果它只有这一个系统的话，也有缺点，就是万一它的电路坏了的话，那有可能这个手刹也会相应的失灵，因为它不是一种机械的刹车方式。所以我现在还不确定它是不是在我车的前轮部分是有这个机械鼓刹在里面的。那如果这样的话，就是更安全了。那我放掉手刹之后，我就可以把这个刹车皮的部分拿出来了。拿出来之后，有一个细节非常的重要，就是你一定要给它有一个承托，千万不能松手，因为你后面的 ABS 线缆跟刹车线全都连在这个上面，这个东西非常非常的重，基本上跟半个车轮一样重，所以你是不可能一直让它用这2根电线吊在下面的，一定要把它放在一个东西上面，这样让它能够稳固啊。好，
啊，拿出来了，这个就是我的刹车片。你看它其实还是挺新的，就是脏，完全没有要被替换掉的感觉。那我就在拆的时候，我就很明显的能够感觉到啊，我这个就拆不掉了。你看我里面那个刹车片，我是直接可以用手拆掉的，但是外面这个刹车片我连拆都拆不掉。为什么？就是因为它这边锈住了。你想，我拿手拆都没有办法给它归位，那么你想想，它刹车的时候，它当然松不开。我都一定要拿螺丝刀戳才能把它戳掉。所以这个刹车片它在这个刹车组件上面来回移动的这个阻力已经非常大了，其实就是这个地方，一个是刹车片的这里生锈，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凹槽会生锈。那这个地方就是它电机推动刹车片刹车的部分。好了，其实我今天还要再拆一个东西，就是刚才提到的用这个六角螺丝刀去把这个活动关节也拆掉，因为我要给它里面去打润滑油。所剩无几的一点油已经全干掉了，所以它根本没有办法起到它应有的作用。拿刷子把所有的铁锈都刷掉。哪看这铁锈，嚯！要是你说我修个车有多难？哎呀，刚开始真正进入到保养阶段，就有人肚子饿了。但是如果有自己家车库的话，其实我就可以先扔到这儿不干了，就先去填饱家人的肚子，然后再来干。但是现在你就停在路边，这个油呢，我估计只能用我的手直接抹了。你看现在这个刹车清洁剂喷完之后，它现在这会儿已经干了，已经都干了。其实这个时候最好有一个软刷子，但是也没有，我就直接用我的手套，那就这么一点点，只抹凹槽，不抹别的地方。那你看一下，这个是刷过跟没刷过的对比，就这个部分。临时去吃了个饭，也不能因为我修车让家人全都饿着。顺便来看一下我们这个牛剔骨啊，今天这个是我们的晚餐。其实要说到做这个牛剔骨呢，我们先去修车啊。好了，我觉得也擦不了再干净了，所以这个我就开始给它涂润滑油。我看一下方向啊，应该是在这样进去的，它应该在这边多涂一点，所以我要看得到吗？其实这不用看，你知道我在涂油就可以了。我觉得这已经足够多了。
好，那现在基本上主要的清洁已经完成了啊，然后我接下来就是检查一下所有的螺丝，让它在正确的扭力上面，然后再把这个刹车盘跟刹车片用这个刹车清洁剂去清一下啊。基本上今天就完成了一个轮子，我也大概心里有数了。最后一步就是用这个刹车清洁剂把所有我摸过的地方啊全都再清洁一遍。后面因为有那个防尘罩的保护，所以我清洁不到，我也没有把它刹车片都拿下来，我也懒得拿了，所以就直接这样喷一下。它这个杀伤力还是可以的。你可以看到下面滴下来的一些脏水。这个杀伤力还是可以的。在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因为本来我录制了一段修好之后的试车的视频，但是由于操作失误没有真正录上去，而且本期视频呢也是我作为一个修车小白和其他的大佬学习之后自己的一个尝试，个人感觉录制的不是特别的好，但毕竟解决了问题，因为我还有其他的3个轮子嘛，所以我打算下次再正式的录一期前轮的，那这样呢会让大家看得更清晰一点，更有指导性。所以这期视频呢，大家就当成一个我自己的生活记录啊，当成一个 vlog 去看就可以了。还是非常感谢大家能够看完这20多分钟，谢谢各位。也同时希望大家来关注我的 iPhone 系列节目。好，今天我们就到这里，拜拜。